每到这个时候，我就会想起儿时的中秋。月饼就得分着吃，六口人切六块，一人一块，团团圆圆。对，团团圆圆。吃月饼了，大孙子。爷爷，哎，中秋节快乐！哎呦，真乖。爷爷，中秋节快乐！中秋快乐！月饼就像月亮，味道就像家人。